主，因为刚刚单笔输入，变成说我一直要改程式才能够输入资料，所以如果今天呢，假如说我要再输入一个资料的话，我 SQLite1 我刚刚是把它另存成 SQLite2 这十类的，所以两边最好是把它分两个模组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是变成说，这个4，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再一个电话号码才会。那可是如果今天不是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就是写个回圈，有没有？那怎么改哦？这边注意哦。 我大概用这个上面我写好的啦，因为这个可能要花一点时间，所以第一个哈，我们写一个回圈。假设呢，只能够输入3笔资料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怎么一样嘛？在建立 table 之后的下面一行写一个回圈，for i in range 有没有？这个 range 的话 3， 就012啦 ，OK 是跑3次。再来的话呢，哈 ，x 是请输入编号。 就是几号，我们输入到4，所以就4，然后电话多少，后面的话特别注意哦，我底下的部分的话，我就是要做一件事情，把这个 SQL 字串的话，把它放在哪里？放在这个啊，记得哦，按个 Tab 键。那后面的话怎么串？特别注意哦，最难的部分在这里，就是这个地方你要把 X 放到有没有这个4的位置。 哎，要怎么串哦？也就变数呢，要放在一个完整的字串中间。那你不能说我直接把 x 呢放在哪里 ？x 放这里，这样对吗？当然不对啊 ，x 就变成是一个文字了。所以你变成什么？你要把它串中间之前哦，记得哦，就是什么？你要先双引号两个，移到中间，加两个，再移到中间，加一个 x， 这样懂吗？ OK， 那 Y 的话呢，一样哦。所以哦，以后要放资料到一个字串中间的话，你可以背口诀嘛，是吧？双引号两个，移到中间，加两个，再移到中间，放个 Y， 这样不就OK了？所以其实它是变成那个字串一行就去扫一次，扫一次，扫一次是这样子。对，就是三次，也就是你。 串一个 insert into 有没有？比如说我今天呢，输入一个数字之后一个电话，那就是 input 一次，但是最后一次，跟这一样，应该 execute 这个也要放在下面这一行，所以 execute 的话要放在这边下面，所以这个要放下面哦，因为它必须怎么样，就是串一个 execute 一次 ，execute 一次，那最后 commit 哈，只要一次就好，因为。 新增3次嘛，3个一起确认，这样就好。当然你想说，如果我每次都确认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啦，只是说浪费时间而已。有时候跑的会比较慢一些些，所以一般我们是让它先执行3个新增，最后一次确认。好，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吧？但是呢，这个地方可能会比较容易要注意哦。这个有没有串一个变数在一个字串中间？ 当然，如果你看不太懂这个啦，你其实还可以改写成用 format 啦。format 用大括弧的也可以哦。如果你假设啦，你不用不写这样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样啊？换一个方式，比如说我刚刚写的是这边假如说电话号码 02，12345678 ，OK 哈。那我们可以另外一个方法，你可以用什么？用那个 format 大括弧放这里。 有没有啊？这边的话呢，也是资料，反正有资料的地方就大括弧，然后后面的话就点什么 format， 然后呢你就放两个变数，一个是 x， 逗点，一个是 y， 这样的话呢一样哈，可以把 x 放到这里，有没有看？应该可以看得懂意思吧？这个放到这里，这个放在这里 ，OK。 哪一个比较简单？我觉得后面的比较好懂。OK 哈，反正哪一个好懂就记哪个，好不好 ？OK， 其实我是无所谓啦，反正，但我觉得format以后会比较好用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的变数越多的话，哇，那你的串的越容易出错。但 format 好处就是，反正我这个什么呢？格式归格式。 变数归变数，我就不会说哇，一串东西里面又有资料，然后又有变数，要串中间。
非常容易做错，但是 format 的好处是比较不容易做错 ，OK， 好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所以这样做完之后，我们来试试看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当然现在跑到3嘛，所以我再执行一下，然后请输入编号4，然再输入电话02789，OK， 因为我输入3次嘛，所以5，然后就02。 诶，四五六，好，随便输入，大概6，在02123，好，没有了3次。那最后我再利用那个SQLite 2这个刚刚的 slate 再跑一次看看，你会发现底下的话呢就会多出12345出来。OK， 好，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？好，所以这个同学问的问题相当的重要，好。 所以顺便讲一下，那这个我看也把它怎么样，也把这一行的哈，Ctrl C， 那我一样把它放到，其实我这边也有，有没有？这边也有，所以这一串其实可以把这边做替换一下，好，两个方法，好了，画面呢再还给各位一下，好，试一下，反正资料库不外乎就是新增跟这个查询，新增跟查询。